现在为大家介绍乐活绿光森林以及耶诞梦幻屋的搭法。首先你们会收到了5片饼干，5片口粮饼干。如果在运送过程当中饼干有破损的状况，请你先把糖霜挤在破损的饼干上面接缝点少许，好，接着把另外一片饼干结合，好，放在旁边大约3分钟到5分钟就可以使用。好，先检查每一片饼干是不是都已经很完整，没有破损。好，接着我们把这一片破损的饼干当成最底部，好，在它的背后挤上少许的糖霜，不需要太多，少许。好，在这个底盘的靠近它3分，在后面的位置上面，当底部的饼干已经贴合在底盘上面的时候，接着我们要来组合墙壁的部分。好，那在底部的部分一样挤成少许的糖霜，以及在这个底部的上方一点也挤上少许，以及侧方也挤上少许的糖霜。好，当第一片墙壁已经贴合好之后，要赶快完成第2片。首先在这个地方一样挤上少许的糖霜，好，底部也是哦，不要太多哦。好，那以及上方一点再挤上一条糖霜。好，接着贴3片饼干，一样在这个地方挤上一条细线，底部、上方。当墙壁都已经贴合之后，现在必须要等待3到5分钟，等它完全凝固之后，才可以盖上方的屋顶。好，屋顶的部分只需要挤3条糖霜。好，是侧身排放哦。好，并不是正面正放哈。如果你想要正放的话，旁边的糖霜需要挤多一点。好，那如果是侧身的话，成功率是很高的。好，我们可以看一下后面的部分。后面的这个部分哈，请不要太过于突出，因为我们要放透明的外盒，太突出的话会影响到待会要摆放的时候的位置。好，那屋顶盖好之后，可以再稍微等一下3到5分钟。等它完全都已经固定了之后，我们再把第2层糯米屋的部分贴合上去。那这个部分主要的结构性就完成了，剩下就是装饰的部分。好，当屋顶已经坚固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搭上第2层糯米屋。那糯米屋的底部挤上少许的糖霜，不用太多，少许就可以了。好，在中间的位置把它贴合上去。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在上面做糯米屋的部分或者屋子的部分都可以做些少许的装饰。那再把多余的糖霜挤到底盘的前面或者后方，丰富它。